就是比如说你启动表单之后，那填资料的话，假设你今天是填什么，填个滴滴滴，然后填完之后，理论上按 Enter 应该跳下一个嘛，哈、哦。可是呢，它变成说跳下，哎，奇怪，应该跳下面这个，就它跳过变这个，好、哦，然后你输入完再 Enter， 它就跳到那边去，除非你再按一个 Tab， 哎，不对了，你按新增变这个地方就没填到资，没有输入资料。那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哈，我刚刚同学好像不是这个问题哈。那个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你们可以检查一个属性，这个属性的话呢，其实你按 Enter 哈，它等于是帮你再转换成 Tab， 跳到下一个。那它可以它控制的方式呢，主要就是透过在这个属性里面哈，往下拉有一个叫 Tab Index。Tab index 意思是说 Tab 的索引值啦，就是当然你现在看到这个是 4， 意思是说它第四个，那下一个应该是第5，所以你点这个的话，诶， Tab index 是 5， 没错，那这个应该是 Tab index 是6才对，不过它现在跳到8了。那可能就是比如说你在就是修改界面的时候，你可能又重新拉了一个文字方块之类的吧，那顺序可能就不是按照你要的顺序来走，所以怎么办呢？很简单，你只要把什么把那个顺序改一下，第五这边记得把它改成第六就可以了。 OK， Enter 一下，好，然后再来看一下下面应该是第七啦，不，哎，对，没错，这个就变第八了。好，那如果说顺序 OK 之后的话，那我们再输入就不会有问题，所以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 Tab Index 的顺序。 OK， 这个4567要照顺序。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刚刚几个问题。第一个就是首先的话呢，我们可能要解决可能要防呆的三个可能性的问题。那三个可能性的问题我有把它列在云端上面的第五页，也就可能的状况就是他如果说要新增资料，但是他却未输入任何资料，所以呢，如果未输入资料，那我们理论上是这四个储存格都要检查一下。如果他假设其中一个没输入的话，那我应该怎么样跳出警告，我跟他讲说请一定要输入资料，不然的话那再来怎么样，最好是把他的资料什么游标再放回去，并且把他里面的资料给清空。这要怎么做这个我大概 demo 一下，其实就是这一段，好没有，这个 test bar 一如果是空的，那我就什么跳一个讯息给他，而且警告这 VB 的那个 critical 就是叉叉，那游标帮我放上，记得最后要 exit sub， 就一定要离开，就不要再往下走了。这个地方程式该写在哪里？我先 demo 给大家看这一段就其实因为这个底下的做法都一样，可以拿先写一段，其他拿来改。OK， 那我把它放在新增，记得是放在我们刚刚新增资料的上面也就是说，当它新增资料之前，你要先检查这三件事。那我先把它放在第一个 ，OK 哈。如果没有这个填资料的话，那我先 demo 一个。如果假设他都没有填了，按新增有没有？请输入姓名。所以我输入姓名，按确定嘛，游标放在这里嘛哈。那我就输入一个111 Enter 啊。如果再按新增，你会发现他又跳到这边来，因为下一个检查这一定要给输入 OK 哈。那一样嘛哈，所以其他。当然如果你只要有一个没填，像这个没填不行，请输入面试考核，游标再帮你放回来。那这个要怎么写首先第一个请各位注意一定要是写在新增资料的上面，要先做第一个判断。那判断的方式其实我当然你看到底下程式很多啦，其实是同一个结构所变化出来的。那我们怎么判断呢？第一个如果所以特别注意这个地方我们如果要判断的话，这个前面有写过了反正我们就分几个步。第一个 if 如果 test box 一里面等于空的，就什么里面东西都没有的话，然后呢，那我们不能让它往下所以我要做什么呢？如果习惯上 end 这边先打一个 end if， 有 if 的话就 end if 然后再来啥，跳一个讯息给它 message box， 刚刚那个东西叫 message box。然后呢跟他讲说请务必要输入姓名 OK， 所以这边的话呢我就把什么请输入姓名这个把它放在那个 message box 后面。
它将来呢就会跳一个讯息方块，把这个讯息哦填在这里，逗点。后面的话呢，你如果要增加一个那个 icon 在前面是叉叉的话，就是 VB critical。那如果其他的话有 VB information 啊、哦，就是一个惊叹号、哦、啊。其他当然有一些可能，至于是什么，你们可以再查一下啦。我刚刚讲过，你该按 F1 它会有一个跳说明档出来。好，那所以跳出来之后啊，接下来要做什么呢？哎，接下来的话，我们应该什么？跳警告之后，然后呢，游标就帮它放在那里，所以呢，就把什么游标放在 taskbar 一里面。所以这边的话呢 ，taskbar 一点什么呢？点 set focus， 哎，有没有刚刚用过？然后再来的话呢，哈，还有什么呢？哎，记得哦，程式不能再往下走，因为如果你这边呢，假如说没有增加一个叫离开程式的话，离开这个副程这个 sub 的话，那它底下的程式还会继续走。所以特别注意哦，这边一定要加一个叫 it is sub， 意思就是程式到此为止，直接跳离了，不用再往下。OK， 那这边的话，总共等于是几个步骤？哎，一、二、三，一个逻辑判断加上三个程啊，其他的部分哈、哦，二也是这样判断，所以其实可以把一复制过来改，好、哦、啊改，其实改成什么姓名改成答案考核，好、哦，然后把那个 set focus 改成。本来在一嘛，改二啊，其他三跟四都一样，所以这样的话呢，基本上哦，我们就可以防止什么？防止那个它如果没有输入资料所产生的问题。OK， 第一个哈、哦。